你知道我为什么叫阎王吗？我发誓，我一定要让你体验一下我当初那种特别的快乐。将军，你都敢勾勾搭，你心这么重，就不应该把我娶回来。算我求你了，你放我走好吗？我要你留在我身边，永远出不了这个岛。 你放下枪，你别求他接。你这个无耻的女人，你跟一个男人在石榴岛，我亲眼所见！你混蛋！我犯了天大的错。花，你喜欢我哪儿啊？我必须把你的。以后你就这样攥着我的手。今天晚上呢？ 可以睡得好觉了。我很好奇，你带了什么来嫁给我？我带了些花果的种子。你带的是？ 水性的杨花还是出墙的红杏？你怎么知道我带了水性的杨花，还有出墙的红杏啊？爱奇艺 Strange Name Amazing Shows。爱奇艺。